又是你啊，你游手好闲。找男朋友？你呼吸要紧缩。臭小子，干什么？没事吧？哥，他是我朋友，没事的。我自己不小心摔了一跤。不知道为什么这样，爱情不是我想象，就是找不到往你的方向，更别说怎么遗忘。站在雨里，泪水在眼里，是不是这种的？不知该往哪里去。身份证驾照，心中千万遍不停呼唤你，不停疯狂找寻你。我是不是该安静的走开，还是该勇敢留下来？爸，我也不知道那么多。你说个人生目标，我听听，我好交差。说，可以都重来。他。是不是该安静的走开？你是不是瞧不起我？是啊，我是瞧不起你。我不是瞧不起你以前，我瞧不起你现在。你在嘴里什么你？在泡你啊。泡什么怎么样？我很容易泡哎，你差一点就泡上了。为什么人家瞧不起你？再差的人都会有他的本事。你不要再浪费自己时间了。用尽你的本事跟他打一个回合。不知该往哪里去。今天到此为止，后天再来吧。哎，你什么都没教啊？哎，我赶着上班呢，牙还没刷。不停疯狂找寻你。我是不是该安静的走开，还是该勇敢留下？起来呀、啊！哎，起来呀、啊！起来呀！还是该在这里等待，等你明白我给你的爱，永远都不能走开。我是不是该安静的走开，还是该勇敢？重来，我是不是该